没有到去年那些学长姐特别耶，你怎么讲出来？很开心。你知道黄清源他也不知道这件事。他有录到，他很开心。我说换衣服的那一幕，他没录到。这什么东西啊？就我拿内裤那一幕，你等要放在这上面。他一出去都没录到。是谁的？我的。你的？怎么会这样？你是广色的哈？对，我是广色。那他怎么说他有录到？他以为他有录到。不要跟他说，不要跟他说。超好笑的。不要跟他说，不要破坏他的人设。昨天还很慌。好好笑。虽然我没看到，有一点。这是个秘密哦，他都被拍下来了，当然不算是秘密。你说被我拍下来吗？没有，只是没有录起来。可是这个证据已经被我录起来了，那就把它删掉吧。欢迎提。哦，等下好累哦，这好重。往后画花絮。OK 啊。没有，真的没有，真的没来过。可以玩一次吗？真的生日歌。对啊。你们今天要拍什么？我们是拍一个。你刚刚是去帮校长找的，那后面又是什么剧情？不好意思，没有降录对。校长。校长请起源。哦。然后叫大家帮忙校长找东西，所以现在要拍的就是可能去翻收银机啊之类的。就是找我这一带，谢谢。然后这里就会老师的名字。那我们要录什么？就是老师就自然找，就是教书。然后老师就会有名字，然后最后可能找到钞票。这个可以吧？哦，原来是长这样。就最后找到钞票，然后账就结束了。大家。然后就是老师会走出教室的门口，然后刚好有一台纸笔机飞过，老师就会去追纸笔机。因为我们的这次主题就是有关于纸笔机。那等一下你们有人会丢纸飞机？对对对，会有。所以现在老师就是先开心找东西，就是开心找，找不到了，然后就之类之类。有点难哎，因为钞票真的是真的都没有东西。真的都没有东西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就摸摸。对，看起来有东西。来吧，我们来。摸摸有要找到钞票吗？